你为什么都不跟我们玩？对啊，你为什么都不跟我们玩？他不见了。哇塞，我要玩啥？哦，满了是不是？那我可以退啊，去玩僵尸啊！不要你玩，不要不要你玩！我退，我去玩僵尸。我不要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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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猜拳。我不要。是位置本来是你的，我这样抢我不好意思。没有啊，有我哇，不用不好意思。我跟你讲，真的真的，我有点想把经纪人预选赛打完。哦。干什么啦？不要给你玩嘛。已经开台了。对啊，对不起。早就已经开了，他标题都已经下好了。干那么大声！好，我关麦，拜拜。拜拜，被干。拜拜。哎呦！哎呦，收到了！哎呀，开台就收到了，我就知道了。开台就进去了。我们刚排五分钟排爽了。刚刚是排了两。看到要开台的可以进。选择英雄。你看，我把话开的话，选那种比较不会位移的，所以不小心位移就完蛋了，是不是？你在跟张主不会啊，只是要看你要不要选那种比较能在空中移动。哦，这种炸弹鼠可以完全当法拉在用。哦，但是真的用，玩的真好。哈，那哎，等一下，这张，哎，对我试试看。玩鼠好了，我看看我要换哪里。哇，感受到，感受到，感受到。玩这只吧。我在思考。要玩法拉就可以比较慢下来。我在想我可以跳多高，我就是想要试这个。我转头了。欸，各位，我就不按空白键了。就只有重力嘛，其他没影响嘛。对，没影响。对，没有没有快速技能。哦，可以从一楼。我连续本都不要按了，好爽哦。做群，我想打我。不是啊，我怎么要找人都要抬头看啊？为什么那个拳王不会下来啊？哎，秀不能，他秀很久啊。找个人都要抬头看啊，人呢？他刚好被我炸到了。我觉得在哪啊？我怎么看到？谁啊？夺命狙的我人。那边那边那边。夺命狙到我。哪一个方向？夺命。我狙到他的枪。他跑了。他狙到我一枪，我在找他。啊！我正要说你们都活得很好哈，我要拿小枪喽。然后才，哎、欸欸，飞太高，差点复活就断了。好吧，然后那个是，得离开游戏。这边的，反正不是我们的。哎、欸，他们烧尖塔在哪？打掉了，打掉了，打掉了。我、哦、猪好好玩哦。我要给你几跳喽！你看我一直几跳喽！我刚才点一下可以等好久啊！很会抓，刚好啦！这个就飞起来就慢慢瞄啊！嗯，左边在右边右上。正在打，正在打。哪里？在闪光。哎，你得卖照，你得卖照。好爽哦！克林的东。那燃料不会耗尽啊！左上那个左边小房间的诺伊拉，不过离得太远，真的很难瞄准的。你还跳？还是有点歪啊！这里，
不要跳好吗？我出在吸我，出在吸我，救命救命救命！哎、欸，那个，打掉两个，有没关系啊、哦？这次没有无限的烧鸡塔了。我就上去打就没了，我跟你讲，哎、欸，不是、啊，我还没有大姐，你们打吗？我也还没有啊，我有打。大姐好慢哦。哇，地雷！我刚刚看对面出地，飞不起来啊。他可以跳起来，然后直接变身，然后再打完之后再变回来。哦，是呢。那小美好像也不错呢。好怕你！哎、欸，等一下出去的时候记得先别跳、啊。大绝你会丢很远、哦。会怎样？不是那个要阻你的大绝会飞很远。大绝会飞很远。我大绝都往地上丢啊，哪像你们啊？那没问题，那没问题，应该是没问题。啊，为什么不能跳？是啦，我是说刚才在里面的时候先别跳。哦。出来的时候会撞到头。我残血，请问有没有？我有听到左边的声音，这里，我死，真的残忍呐、啊！真的找不到，我就一直在你附近而已，你找你就下来呀、啊！我不是你踩在地板上，我回来了，不是，没有八秒。滴滴好久、哦，太针对，这么针对的好玩。对，在哪里啊？他怎么在上面啊？哎、欸、哎，需要需要，不要需要不要需要不要。我帮你挡一下。没了没了。在上面、啊。剩下自己玩了、啊。哎、欸，我看到星星了，我看到七六了，是什么情况？不是，你有没有看到星星？想干嘛？有。左上那边那个法拉，法拉对决哦，看谁会赢。我怕你他还有他，法拉不太准。你要打到他没？一个原氏啊，原氏都来找你了。你要打到他没？等一下啦，全文在抓法拉。我现在还在玩斗神啊，我在打什么？哦，来，传王，我等啊！只能在天上飞。都说人人都可以抓法拉。传送点是干嘛？我要死喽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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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血是满的呢。还在抓天上的、啊、原氏，他想砍我啊！那我知道这样子了。哎、欸，你的动作呢？你的动作呢？等一下嘛，延迟，延迟，延迟。哪来的延迟啊？在哪？我往正上方扔啊！他在哪里？欸、他来了，他来了，他来了！来来来来来来来了！你看这个。有没有很棒啊？吓到死了！对啊，吓到死了！赢了，赢了，赢了！太久了。延迟三十秒吧。你是大姐往天上丢吗？对啊，正上方啊。我看到那个雪球往上飞，然后就没有然后了。哎、欸，最后哎、欸，阿加斯已经来了。好烂啊！你们是有延迟的大，太严！哦，小美开过大了，冲冲冲冲冲！然后结果，哎、欸，怎么小美的大现在才出来？我
刚刚想说往上扔看会不会扔到一个人，可是好像不行，扔到人的话不知道算不算。好像会弹一下，然后继续等他做落地左右，还要再出发。啊，所以应该要冰墙放在空中，让他在空中出发。我感觉就够鸡掰啊，怎样？嘟嘟嘟！啊，吃完药了。哦，对，然后还有那个欣赏啊，那个要外币账户才能用，所以我好像没有，所以就没有欣赏啦，要再去办。精彩回顾，没有哎、欸，哎呦哎、欸，我看一下哦、喔。那我只能自己后置剪的时候剪出那个小美刚那一段。OK 啊，因为它有重播，你可以去。哎，已经来了啦，不好玩。那你可以看重播啊，重播，然后你自己录啊。重播在哪里？生涯。可是你要退队伍才可以去看哦。哦，重播之后，对，生涯总篮那边有重播。他就记得，他有上线吧？十场。那我今天玩超过的啊，我没关系，我重看那个后置看，后置的比较好笑。你也可以自己截啊。对啊，就是那个啊，影片那个啊，我关台后影片自己剪啊。不是你在玩游戏的时候 ，F9。F9可以自己录，可是已经结束了，不是吗？还可以，对，对啊，要当下才可以。嗯，哎、欸，我发现我们昨天玩的都除了玩扎利亚以外，我都输哎、欸，只有玩扎利亚才会胜哎、欸。是不是知道什么？因为昨天那一场玩的王，哎、欸，就是你白痴，你玩炮台一直狂复活我。不是啊，八秒啊，可以一直复活啊！我想念那个不会停的一关，跟不会停的烧鸡台。真假？烧鸡台还不会停吗？对，它可以烧鸡台，可以一直丢一丢，基本上就是它 CD 很快。好。可是这模式没了。对。为什么不是常驻？真是，不是啊，玩到右手很痛啊！啊，不是啊，昨天小雨不是警告说那个会玩超过十分钟，结果我们不是有一场桌就很快。我的场子，哎呀，我干嘛要跳？那啥，过不了。那个啊，进攻方的时候，因为进攻方真的有时候要拖很久，过有时候就很快。嗯，嗯，等一下，我想一下，这样可不可以跳高？跳界塔好像没有动，不行，有动力吗？往上丢看看。你那不行，他没动力。哎、欸，所以投植物都有吗？都有。哎、欸，对，投植物都有。跳界塔好像没。我看到那个炸弹，他好轻哦！天啊。烧界塔就没有重力，就他重力是正常的。哎呦，拳王过来了！我是觉得拳王在这里不能玩。球球下来好久。哎、欸，为什么他是被毒死的？明明是我烧界塔射中他的。夺命左边。我是觉得这里拳王真的不能玩，拳王很可怜。左边小房间那边有那个半张，哈，先爆头的。左边球要上来了，
等一下，我的夹子好难控制哦。小美，小球，点，这样，他直接飞过墙了。屋顶，过墙哎、欸。那个夺命女在那个房，那个楼梯那边。干嘛？他怎么会觉得他可以成功复活的？复活谁？看死在那边是谁啊？七六，他快死了，夺命要死了。好，好。啊，仓鼠是在我们后面哦，那个的，对，他下来了。哎，可以耶。哇！房间里面。他快死了，爆头。他在哪？我来了，哎、欸，他们干嘛、啊？后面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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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我已经死了。天啊，别再小枪了！我的仆人永不消失。启动战术指令。我把这只顾好就好了。你是说大大吗？哎呦，好好，没事没事，帮你了。你看，你看，把他顾好就好啦。我说的没错啊。你知道现在到处都是目标，好像在空中。直接说。你还叫我不要再小枪了。哇哇哇哇，这么好玩呢、啊！大哥，你的那个。等一下，咋办呢？等一下。大哥，你的那个有点可怕。那个广告有点恐怖。哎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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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在哪里？呜呜呜呜呜！呜，等一下等一下！鲍勃来喽！选完，在小白面前做事哦，鲍勃。鲍勃加油，打他，鲍勃！鲍勃呢？鲍勃在角落啦，他很拼命在打。点那边没人了。这个世界值得我们努力保护。啊，就知道了。哎呀，啊，是不是不行了？我想解成就啊，是不行了，跳爆头很难呐、啊。我都忘了我的那个举动了。啊，为什么半张那么准？舌头，你为什么要跳？我看到了。欸因为太，因为大家都太慢了吧，所以半张好。哎、欸，输了。我才刚来。啊，哎、欸，那半张太牛死了，有炮台。是不行了。嗯。嘿嘿，剩一个，他这一个。不行，来不及。啊，也是半张这边那个机动性太强，爬墙一下，然后空中就血去。有炮台。给他死掉啊！欢迎！哇哇哇哇哇！哈哈！后面拳王啊！拳王不用理他你只要跳几下，他就没有用。除非你是在小房间。那个哎、欸，屁啦！他这样还打到了，没、欸、那么可怜。我，可是我没有复活，不好意思。这跳起来真的太……那个暴击弹，哇！哇，你头没了。对。哎、欸，大大，我头也要没了。没想到好玩的，就玩一下。我要当流星。跳出大吗？你说你要飞起来冲过去吗？对，我有梦想。右边夺命哦、喔！拳、欸、王，拳王来了，夺命来了，王子。哇！
没有，我们的蓝鹰冲出去了，等一下夺命啊！那个，等一下，这个龙是不是？这个龙想瞄准，这个龙太急。嗯，何必呢？何必为了杀我连命都不要了呢？这也太直了吧！躲哪里啊？左右自己跑啊！哎呦，天气！我被笑了，换只。好了，我要完了。左边很多人，左边一堆人。那个夺命，夺命！哎呦，不行。他换夺命有点讨厌。后面那迪亚，你后面有那个？那个？那個、后面有谁？有点狗。刚刚那个角那个巷子，小心他夺命哦！好瞄、哦。哎、欸，有箭狗在上面，不给飞呢。有箭狗在楼上。有箭狗还在上面哦。嗯、哦，好。啊哇！怎么有炮台在里面呢、啊？哇哇哇！哇，这个岩浆的声音。莫伊走了，莫伊。舌头在挂网。哦，好，对不起。什么？不行，那个炮塔剩半血。哎、欸，不是啊，右键可以这样准就对了。他右键每一发都中哎、欸，这个距离。哈哈哈！我叫他们去拿，刚好开大了，看。车车。好过分哦！上面。上面。不是啊，各种对空的、啊。没事了，没人了，没事。有事？哈哈，没事。没事。耶，我最后在这复活了。哦，人家帮我。你知道我复活你之后，我就去躲起来。因为刚刚有，我听到有开大。这是我说我顾好他就好了。他下来好慢呢、啊。对，如果谁摔自己没有用。繁星知不知道为什么有些人 FB 直播有时间走？我不知道。应该不是十二的，反正也看惯了。因为有时候看我自己的直播结束之后，也不是完整的啊，他会从中间截取一些再走。哎，那所以泱泱，你们晚上要玩什么？你们今天有要玩什么？酱油决定了呢，大富翁。那你就你杰克团团你，哎、欸，四个人，不吧，要酱油，多算了两次，好玩儿。欸、所以露西又把人家推走，又飞很远，是不是？可以啊。
哦，那抢车很凶哎。电影拍的，一波推下去直接回不来。啊、这种版权啊，白痴哦，关掉。露西奥的音乐应该没版权吧？哦，杰跟团好像自己开，好吧。特写镜头动作，我记得有个这个吧，还是这个？这个买不到了哦，仓鼠五。哇，仓鼠的啊。周年庆战利品解锁，哇！等那个、啊、等周年活动、啊，就要用抽的。